我还来不及跟他说再见。哥，我好想你。六年的你哦，不会唱歌的歌手还是歌手吗？英雄救美啊！哎，你们要干嘛？在我以为我要放弃的时候，你出现了。我的存在该怎么呼喊？黑暗中徘徊，坚持着勇敢。其实一直以来，我都很害怕一个人站上舞台。看着我，我会一直在的。谢谢你，让我进入你的世界。人生 top night， 我喜欢你。你愿意跟我一起做音乐吗？